小姚哥，你是不是嫌我们频道被骂的还不够多？怎么说？你今天拿出来的2台车级距根本就不一样，你要怎么比较？大家一定会嘴说什么 CX5 应该跟谁比呀，NS 应该跟谁比呀？是我。拜托，看清楚影片标题，看完影片再来嘴。台湾人买车啊，最注重的事情呢，就是 CP 值了，尤其是中型休旅车这个级距就更是如此了。那我们今天借来的这2台车呢，都不只是代表着市场上啊很重要的销售存在哦。对于这2个品牌而言呢，他们也都是他们各自销售的王牌哦。Lexus NS 车型呢，其实2021年就在车坛正式发表，同年就在台湾上市了哈。一开始推出的是5种动力11种车型，那到了2025年是重新调整车型，变成取消了 NS250 的车型。那今天来到我们影片中，就是目前卖最好181万的 NS200 豪华型车款。那这一台马自达 CX5 呢，它从2016年就在车坛正式发表，2017年就在台湾正式上市。其实每一年都会有一些年式更新的动作。最重要的小改款车型是在2022年正式发表。那最近呢，2025年它推出了20S 淬炼版车型，只要104.9万啊，真的是相当的香。不过因为那台车卖到供不应求，来到我们影片中呢是高一级距的112.9万的20S Select Plus 车型。2台车都卖得很好哦，所以我们今天呢就借了2台车出来，用非豪华品牌跟豪华品牌2个身份来探究一下，到底为什么卖得那么好。说了卖得这么好，我觉得我举一些销售排行数字给大家看哈。其实 CX5 相当的厉害是，已经到现在约莫10年产品周期，它竟然又回到了非豪华品牌休旅车的销售前10名。在这个销售排行榜里面，只有2台是进口车，一台是 Toyota RAV4， 一台就是 CX5。那说到了 NS 呢，其实它一直都是豪华品牌休旅车的销售冠军。2023年是，2024年也是，直到2025年才被异军突起的 Model Y 挤了下去。Model Y 算豪华品牌吗？算豪华电子品牌。就像刚才伟彤说的，我们会找这2台车，纯粹就是它在各自的级距都是一个高 CP 值的王者。2台车除了品牌定位不一样，其实刚好都是进口中型休旅车，都是进口的。那以肉眼看，你觉得那台车比较大？我肉眼看其实觉得 NX 比较大，因为下意识就会觉得说豪华品牌的比较大，是不是这种错误的观念？不是，因为它会卖得这么好，不是没有原因的嘛。空间感觉上就会比较硕大啊。你也不知道，马自达就是出了名的建蔽率高啊。但必须要说，从车身尺码来看 ，NS 确实是比较长，但是2台车的轴距竟然是 CX5 比较长哦，差1公分，真的吗？2700、2690，因为我们说到空间轴距是最有感的嘛，后箱容积也有差我先跟大家讲数据，你等一下跟大家讲一下体感，好不好？CS5 跟大家最有关系的后箱容积，它是615公升到1620公升之间，比想象中好而且还有一个配备是它可以从后箱直接拉倒后座椅背，可以释放，这件事我觉得很好。那如果是 NS200 的话呢，它的后箱容积是从520到1411，所以从数据上 CX5 是比较好，但我们没有要比较这件事，我们只让大家知道说这2台车基本上都有500-600公升的后箱容积，应该是可以满足多数家庭消费者的需求。但是我必须要说一件事情，因为刚刚我们刚到嘛，因为我好久没有碰到 CX5 这台车了。我也是。所以呢，我刚刚特别去看一下它的整体的空间表现。其实你用肉眼看啊，或者是亲自去手摸什么的，它的后侧门打开的角度其实接近了90度，这件事好像很少人讲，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出入上下车比较方便。这车会卖得好也不是没有原因。然后再来是后箱空间，这真的是让我吓到。马自达，你跟我在那边聊后箱空间，电动尾门一打开，那个空间表现确实是蛮不错的。给大家一些小知识，就是我们现在看这种中型休旅车啊，基本上一定要5字头的后箱容积啊，550上算不错，580就是优等生。但是 CX5 来到6字头，这一点真的有夸张，而且它后座释放
跟他们最新的 CS60一样，是右边可以释放最右侧的后座椅，是左边还有2个拨杆，你可以分别去选择释放中间或者是左侧的后座椅。哦，这个真的很重要，因为有些休旅车你必须要回到第2排的座椅去找那个机关让它倾倒。你说说看，到底为什么20S 的淬炼版销售表现会这么好？其实 CX-5 大家都知道，它已经到了它产品生命的末期了，所以马自达会推出一些配备比较叠的这么满，然后价格还是维持原样的一些车型编程，我觉得也是蛮合理的。啊，虽然淬炼版它没有 ALH 的功能，就是你的防眩光啊、广角啦、近光模式啊那些灯型的变化其实都不会有，不过它至少它是 LED 的。这台是 Select Plus， 这还是有，但是我们想要讨论的淬炼版是没有。Keyless 呢，它就只有2个门，然后电动尾门也是有的。轮圈你也知道，马自达的轮圈就是出了名的，给的非常的大方，19寸225/55R19，而且它全车系都是这个规格。然后25S 呢才会有天窗，对啊，不过这个天窗我个人就不是很喜欢。听到蛮多网友在我们下面留言，是很多人是停户外的话，对于天窗就真的接受度不高，但是有些是家里有小孩又停室内，就很要天窗。很多父母亲跟我讲说，小孩子看的天窗可以让他分心，不要去吵爸妈。你以后就会知道了。没有。不过其实 CX-5 我个人的喜好来说，它其实有几种选择可以让人家挑嘛。因为等级编程不同，有一些它是在轮拱啊、下保杆上面是防刮塑料材质，那个我就不是很喜欢。如果你要不是这样子的话，就要到25S 的车型。但我觉得马自达这件事可以弥补他刚才说的塑料材质这件事，因为他们的烤漆都很厉害。你说要加价的厉害，不管你要不要加价，至少你可以用金额换得我觉得质感更好的烤漆层面。是马自达的烤漆工艺确实是有到豪华品牌的水准。我们常讲一个叫做脱亚入欧，是。那如果以马自达这个品牌有点那种脱非豪华品牌，然后进军标准豪华品牌的这种用车质感。是，不过它就是外观造型不会有像其他品牌的操作那样有很夸张的空力套件啊。它整个车系其实基本上它的大体架构都是一样的。就是说，你从外观很难去区隔它的车型等级，因为已经相当的接近，但也因为它是产品末期，所以它的编程本来就会比较简单。那说到车型编程简单的另外一边，完全相反的车，就是我这一台 NS 真的很多编程，就像我一开场所说的，当时在台湾发表的时候，它是5种动力11种车型，后来因为 NS250 取消，变成4种动力9种车型。我们今天来的是200的版本，那200又有分精英版跟豪华版。NS 200豪华是目前整个 NS 车系里面卖的最好的一台车，这个是原厂跟我们讲的。不过插个话哦，跟大家分享一下 ，NX 200是专攻台湾市场的特供车型，因为台湾从上个世代的 NS 200就很喜欢，这个世代改款之后，一样延续我们有这个台湾特规。也就是说，日本原厂其实是对台湾这个市场有所重视的，不然不会特别开产线给这个 NX 200用。没错，但原本以为 RAV4 也会有这个20特规，但看起来目前是没有。讲完 NS 200之后呢，350它还有 Overtrail F Sport 2个版本，350H 甚至还有豪华顶级旗舰，450H Plus 还有豪华跟 F Sport。所以如果你从动力编程来说，它有 2.0 的自然进气，它有 2.4 的涡轮，是 2.5 的 Hybrid 跟 2.5 的 PHEV 4种动力。那当然，毕竟它是豪华品牌，所以很多配备都会有，像是光感应启闭头灯。刚才伟彤所说的，基本上 CX-5有的 NS 200绝对不会缺席。雨滴感应雨刷、电动收的后视镜，它还有他们专属 E-Latch 的电子门把，4个门都有 Keyless。轮圈的部分也比较复杂，是它比较基础的车型是18寸，我们今天这个 NS 200豪华版也是，但是比较高规动力的基础车型配备也是18寸，像是350的 Overtrail、450H Plus 的豪华版，它其实也是18寸。那我刚才没讲到2个规格变成20寸，很多人在意的电动尾门这件事呢 ，NS 200豪华版也有，基础的精英版没有，但是高阶的350H 豪华版它也没有电动尾门。天窗呢，它也是要在高阶的350H 的顶级版要到227.5万才有，所以它的车型编程相当的复杂。那为什么我要特别讲究？也就知道说，它把200的
豪华版的配备加的还不错。为什么在这个整个这么大的车型编程中，反而是这个车型卖的最好？不过 NX 我自己的理解是这样子，因为它在市场的重要性，其实我觉得跟像是 ES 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些车型的编程跟选择相较来说也会很多。所以你除了看我们的影片以外，介绍车的影片这么多，车评、卖车业务、网红都在说车。Two Game 上有车厂能给你什么不一样的？订阅、按赞、分享，我们再跟你说。我们有讲啊，可是我觉得没有讲好像比较好，就说在这了。你自己还是要去展示中心好好了解、亲身体验一下。而且你去展示中心就可以发现，就是我们媒体所知道、所理解的官方规格的车型编程是一种，当你走到展间，销售业在拿给你的车型编程，又是另外一种，可能是多1倍的多。你就知道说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服务在地化，让配备车型编程更为复杂，甚至它是进口车款都可以这样弄。我们先来 NX 200豪华版的车上，虽然上市到现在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不过目前呢，它这个设计语言呢，都还是品牌最新的那个 Tazuna 的缰绳设计语言。主打的呢，就是它整个控制界面都可以往驾驶座这边去做包覆。但比较可惜的是 NX 200的豪华版呢，它的萤幕尺寸是有缩小的，它只有 9.8 寸。比较高阶的是14寸。现在人对于数位科技就是数大便是美。确定只有数位吗？虽然它只有 9.8 寸的车机，但这个车机其实是日本的原生系统，所以该有的也都有，包含无线的 Apple CarPlay 连接啊，车辆的基础操作，还有空调系统的冷暖切换那些，其实都可以透过这个萤幕去做切换。不过呢，它还是有保持了2颗旋钮去让你去做冷热的切换，这很重要。对，我希望空调是独立操作界面，比较便利，是不是？好，那空调的部分呢，它是双区恒温，然后也有花粉过滤的系统功能，还有 Nano EX 的科技，这个他们家招牌的啦。因为 NX 的平台其实跟 IS 很像，所以你的仪表板也是这种类 LFA 的数位仪表，虽然它不是全数位的配置，但我自己是觉得蛮帅的。至于方向盘的部分呢，它是全真皮的，这个是全车系标配，换挡拨片也是全车系标配。座椅的部分呢 ，NX 200的豪华版它就不是真皮座椅，它是合成皮，但这个质感不错，是不是？我也觉得很不错。2张座椅除了精英版以外，其他呢都是8项的电动调整机制。那腰靠有分2种，一种呢就是我们今天200豪华版的2项，比较高阶的版本就会是4项电动调整。然后我们这2张座椅呢也都有加热的功能，想要通风的话，就可能比较要高贵一点。不过这时候呢，有一个比较大的重点呢，大家都知道 Lexus 跟 Toyota 的总代理是和泰嘛。和泰旗下呢也有一个企业叫做车美仕，这个车美仕呢，其实先前呢也有提供他们国产产制的一个通风加热功能啊，虽然外厂也有，不过听经销商这边说，其实价格这边差异不会太大啦，听说大概差1-2张小朋友以内。但这1-2张小朋友呢，你换得了什么？原厂保固4年12万，你就不用怕它坏嘛。虽然其实Toyota、Lexus 都很难坏了，这是真的。它这个通风座椅不是只有豪华版可以加，基本上只要在 NS 车系编程内没有通风座椅的，我看都可以加这套系统。他们因为消费者的需求不同，他们用车美仕去补足了很多原厂规格的不同。是，我觉得这件事蛮厉害的。如果你是比较在意音响系统的部分呢，那很可惜 NX 200豪华版呢，它就是普通的 Lexus 的原厂音响。你要 Mark Levinson 的17支喇叭那些，你要到比较高规格的版本你才能选。但原厂的 Lexus Premium 的音响也有8支扬声器啊。前面是伟同，身高177，我后面是170的身高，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空间。我觉得就算它问世有一段时间，但是毕竟它还是这种中型休旅的架构，绝对可以满足对于空间的需求。我有2个拳头以上的吸附空间，我的头顶也有超过1个拳头，而且它的后座椅背是有2段可以调整，当然它也会有中央扶手置杯架 ，ISOFIX 也都有，后座出风口也是全车系标配，2个 Type C， 还有一个12V。但我发现一件事很特别的是，它竟然4个门上都有中控锁控制，可以上锁。对，解锁，这件事很细微，但不是每一台车都有。对于后座来说，有人会不会思考说，
小孩子坐后座去玩这个，会不会有一些安全的疑虑？还是他可以透过儿童安全锁去锁这件事情？但如果你都说成人的话，这件事真的是蛮便利加分的。接下来大家看到我稍微比较拥挤的坐姿，就知道我们在马自达 CX-5 上。没有要比较这2台啦。好，没有要比较。马自达就是有马自达造车自己坚持的理念，它的质感并没有比 NX 差，没有要比较，所以你会觉得马自达他们立足非豪华，想要进军豪华，确实是有他们的企图心跟实力。它没有光说不练，而且 CX-5是相对比较旧世代哦。如果这一点你去看 CX-60或90，会更有感。因为现在的中型休旅车都把很多的研发重点放在油耗上，虽然油耗同样也很重要啦，但是我觉得他们在研发的路上或许牺牲了很多质感面的东西这点我觉得马自达就有坚持自己的路啦。数位化的配置部分，这个7寸的仪表，它虽然不是全数位的，但是一样，它中间有一个萤幕去显示说你的 ADAS 系统当下的行车状况。我喜欢这样，这个其实跟 NX 的那个仪表其实是蛮像，就是有数位也有类比。我自己的车也是这样。再来，我觉得很有质感的部分就是这个10.25寸的车机。我个人喜欢这样子的体积就好，但我比较偏老派用车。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个稍微比较好笑的事情是，它这台车其实是有 Apple CarPlay 的功能，除了比较入门的淬炼版是有线，淬炼版以上呢，它就会是提供无线的。可是最好笑的是呢，因为之前马自达在数位使用的方面有自己的坚持，他们喜欢用这种实体旋钮、实体按键的方式去操作它的娱乐系统。But 你进到 Apple CarPlay 里面，它就可以触控了。那这个车机呢，大概就是这个样。我另外一个比较肯定、比较值得赞赏的点是，它实体按键还是保留了很多。所以我这样操作起来呢，其实是比较直觉的。再来就是方向盘的部分，跟 NX 一样它整个方向盘无论是换挡拨片该有的操作模式一样，左边是音响系统、行车资讯电脑系统的切换，右边呢就是 ADAS 系统的开关。这一台的排挡杆跟方向盘不是真皮，有吗？你觉得质感有差吗？学长，我来看小抄。哇塞，他在看小抄。对，我没说错。NS 它的方向盘跟排挡杆都是真皮，是，但座椅不是真皮。但刚好这一台 CX-5 完全相反，方向盘跟排挡杆不是真皮，但座椅的部分是真皮的。而且如果你对于皮革比较有要求的话，25S 还是 Napa 的哦。其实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可以把合成皮用得很有质感，然后舒适性也能兼顾，对，所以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好。质感方面，你分动物跟非动物分不大出来，只是有些的是心中的价值感。然后特别要强调的是，驾驶座的部分是8项的电动调整桌椅加2项的腰靠。那驾驶座是不是还有记忆功能？记忆功能，对，还有2组的记忆功能。副驾驶呢，就是6项的电动调整。重点来了，让淬炼版大卖的原因就是什么？就是他们都有通风功能吗？对啊，很夸张哎，就是以进口的中型休旅车104.9万就可以双前座都有通风，因为我觉得大家对于通风的重视还是大过于加热。现在台湾夏天的占比比较高嘛，所以有通风真的是有差了。还有360度的环景，这个环景我就要赞赏一下，你看多清晰。真的吗？蛮清晰的，算清晰的哦，算清晰，大家听到了哈。对，我又不自觉的去操作它了，不要再触控了。除了 Apple CarPlay 以外，其他都没办法做手动触控哦。我觉得它的音响也可以讲一下。音响呢是 Boss 的10句喇叭，而且这个是全车系哦。但其实有一点我想要写一下，2台车，我不晓得是不是因为它的级距算是比较入门的关系，我觉得它的顶棚都是这种浅色的。你喜欢深色的？我喜欢深色的，那一张也耐看啊。那后座的部分跟大家分享一下，腿部空间来说的话呢，其实就是一个拳头半的膝部空间。那头部来说，大概也是一个拳头半。硬要跟 NS 比的话，它会比较小。但我也要讲一下，大家不要忘了，这台车是10年的产品。2016年的时候，基本上多数同级都是这一个 size， 只是因为现在同级车款一个世代更新，也知道现在大家对空间的需求越来越高，每一个车型都在长大的状态下 ，CX-5 在没有长大的过程中，跟对手比起来就会稍微比较吃亏。但是我觉得这个是比较下的结果。如果你平常载的人可能是后座是小朋友，或者是你家人身高 maybe 跟我差不多，或者是比我再小只一点，我真的没有觉得这样的空间是不好用的。讲一下配备，它一样呢，后座椅也有2段
椅背角度可调，也有 ISOFIX， 也有中央扶手。而且我喜欢的一点是，因为它是4/2式的后座分离机制，所以它中间这个是可以独立打倒，我可以直接这样去拿后箱的东西。以外，我还有一个独立的中央扶手，中央扶手这边还有一个置物空间，里面还有2个 Type A 的电源插座，还有一个可以放手机的空间，还有2个置杯架，所以中央扶手的机能是多的。虽然它的后座椅没有像 NX 车系高阶车款会有加热功能，但加热这件事哦，除非你像我们今天拍摄一样这么冷，基本上我觉得像今天这么冷的，只会有1天或2天而已。对，机会真的不多。虽然你刚刚提到 CX-5 是10年车，可是我觉得是10年前它发表的时候，它的质感已经超越它的同级了，走得很前面，所以你放到现在，它还是丝毫不会逊色哦，感觉得出来。这个要跟大家强调一下，各位不要听到10年这个字就觉得这个产品已经很老了，还是要亲身坐进来看看，它其实科技性啊、数位使用方面还是现役中啦。大家没有觉得它老了？你看去年的销售量还是这么好，还是蛮惊人的只有我老了而已啊。不免俗，还是跟大家讲一下这2台车的动力规格。关键就是这2台都是标标准准的纯汽油，也没有什么轻油电，也没有什么油电，也没有什么可插电。这台马自达 CX-5， 它的20S 代表它是2.0升自然进气的汽油引擎，最大马力在6000转的时候会有165匹，那最大扭力呢？会在4000转的时候会有21.7公斤米，对应的是6速的手自排变速系统。驾驶模式很简单，标准跟 Sports 2种模式。个人觉得啦，车身吨位有一点，你开起来的话，当然没有办法跟25S 的车型相比较，但是你基本上的使用前轮驱动这样子使用，我个人不会觉得它到没力。相较于涡轮引擎啊，或者是相较油电车款，你当然在油耗表现啊、低速表现会有相对比较没这么有力的感觉，这是一个比较结果。如果有些人以前只是开这种1.5、1.6升的自然引擎，你换到这个车，我不认为它会没力的。那我觉得小一哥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跟涡轮车型比起来嘛，对，所以 Mazda 还是有提供2.5涡轮比较大的动力选项。没错。好，那换你。好了，换我了。Lexus 的 NX 呢，刚刚也有提到说它是台湾市场特供的车型，是装载了2.0升的自然进气引擎，跟 Mazda 的 CX-5 的2.0是一样，但是呢，变速箱就有点不一样。变速箱呢，比起6速自排来说，它是 CVT， 也就是 Toyota 集团最爱用的 Direct Shift CVT， 可以模拟10速变速箱，最大马力呢可以来到173匹，在6600转的时候可以供应，最高扭力呢可以是21公斤米，在4400转到4900转的峰值都可以提供。比起 CX-5 来说，因为 CVT 的关系，所以低速的时候它提供动力是相较于 CX-5 还更绵密、还更舒适的。我觉得也是这一类家用的 SUV 休旅的诉求啦。当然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就可以自主的做选择。但其实以整体的动力输出特性来说，我觉得跟 CX-5 不会差到太多。它有 Sport 的模式，它有 Normal，它有 Eco 可以调。对。然后油耗的部分，官方的油耗数据是15.8公里1公升。你要更省油，你要更有力，都还有其他车型可以选。对啊，你要 Hybrid 的话，当然就跟 CX-5 一样，你要比较大的动力，比较省油的动力结构，你可能要再补一点钱，你就有了。安全规格，这2台车型在价格上都有优势，但我觉得在安全规格上并没有打折。CX-5 它有完整的智慧驾驶辅助系统，所以有到 Level 2的驾驶辅助等级。被动安全的部分呢，它也有6G 辅助气囊，再加上它也有360度环景、前视后视的感应雷达，也可以满足多数人的用车需求。NX 的部分呢，当然一样，全车系标配 LSS 3.0，也就是说含车道维持、ACC 那一些达到 Level 2的半自动驾驶辅助的规范的这些驾驶辅助系统是都标配。它有前后的4眼雷达，比较高阶的车型呢才有360度的环景。这也不用担心啦，有车美式啊。对，是啦，你有一个很强大的后勤资源嘛，有一些配备上面的落差，你可以不用那么在乎它。再来是它也是8气囊，刚刚讲到科美士提供的部品都有4年12万公里的一个保固。当然，我相信走到展间，它会有很多的配备规格，可能是你在原厂规格上看不到。你在展间看到的配备表跟我们看到的配备表不一样，这就是 Lexus 跟 Toyota 的强项。好了，讲了那么多，那我们来讲到底这2台车为什么在这个车坛会这么受到欢迎，关键是什么？你也知道，同场有2台车，我就会不自觉的想要比较，你就酸民。但是跟各位再强调一次，我们并不是要拿2台车出来
对拼哦。我们是特别把这两台车拿出来看看，分析一下为什么这两台车在各自的市场集聚里面卖的这么好。我解释完了。我们刚才讲完所有的规格配备之后，从价格面这两台车有什么厉害的地方？先帮大家分析一下。刚刚讲到一个重点就是价格。是的，我觉得最厉害的就是价格。好，就我的角度来看 ，CX-5 的优势在于早买早享受，晚买享折扣这件事情，可以完全在这台车上体现出来嘛。最好的形容词，配备数位科技方面的享受也没有落后人家太多。是的，所以我觉得对一个很成熟的产品来说，C-5确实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它现在的售价范围是104.9万到129.9万，而且听说淬炼版，因为毕竟它真的是吸引客人用的，它数量可能没有这么多，所以我们今天并没有借到。它确实帮了 CX-5 很多忙，它在2025年是不是又重回了这个集聚的前10名？而且别忘记哦，这台车是进口的哦，所以它是跟日本原厂协商了以后，才有这个入门的版本出来。一个月卖了1203台，我觉得蛮厉害的，很惊人呢。而且听说第一线的销售有回报，这台车有蛮大的折价空间，但也不得不说，因为它是现在产品周期的关系，才有这么大的折扣空间。那你说对手来说，跟它价格？好，我们抓几个对手来好了，比如说 Kia 的 Sportage， 韩系的，它也要117.9万起，但是你要到133.9万的 X Line， 你可能才能有通风座椅，这个是大家最有感的配备。不过它今年也开始要小改了，所以我们就看到时候拭目以待。再拿另外一个大家耳熟能详的福斯的地瓜，欧系对手，它编程也蛮多的，但是它就是要139.8万起，280 TSI 的 Elegance Premium。你要破150了，150.8万你才会有通风座椅这个配备。但必须要说，它也是因为产品世代比较新啊，而且提光可能有一些别的特点，可能 maybe 是 CX-5 所没有的。确实是啊，但 CX-5 老实说就是价格坚决。我觉得价格优势也完全的展现在 NS 这个车型上。我先跟大家讲一下，NS 它整个车系4个动力9种车型，售价 range 是171到284.5万，它就是扩大了自己的射击范围，散弹枪啦。但大家不要觉得171很贵哦。如果今天我拿 BMW 的车型来说，好，标准的车型，它的 size 对手应该是 X3， 售价249到383万，差很多。就算你尺码最小的 X1， 其实比 NS 还小，也要199万起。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宾士好了。标准的对手 GLC 来说是273万起，最小的 GLA 也要190万起。NX 基本上就有大概将近最多100万的优势，就是摆在那里。我相信对手他当然还是有他的配备优势，是欧系还是有欧系的优势啦。但是对于有些消费者，只是我要这个品牌光环，或者是基本的用车便利性、安全性跟舒适度来说，NS 就可以满足需求。简单说，需求都可以满足，那多的价格就是满足你更多其他想要的部分了。它不一定是需要的。讲到后来，我觉得还是一个关键，就是当然因为世代的关系，或者是品牌的操作，它有它的价格优势，让这两台车在各自的集聚都有这么好的表现，可以说是各自集聚的性价比之王。也要讲的是，每次跟大家介绍新车的时候，大家就会嘴说啊，这台车没有最先进的油电动力，甚至没有纯电、规格配备等等的，好像都没有那么好。但是当一件事发生的时候，这些声音就没有，就是什么？价格下降，价格下降，什么问题都没了。简单粗暴的讲，就是便宜治百病。但也必须要说，这两台车确实在安全规格上是没有妥协，只是在其他可能是因为产品世代的关系，可能是因为动力规格相对比较简单。但也有人会讲说，动力规格比较简单没有不好，因为它成熟稳定不出错。价格先决这件事并不是不好，而是每一个族群都会存在。对，所以我们有时候在嘴这个新车什么什么不好的时候，其实你也是嘴到了某些族群。有些族群它确实不是在意这些配备，这些在意价格的族群原本就是存在，而且有可能是多数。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讲一个产品的时候，要比较多元的去看它。是最新的配备可能没有，但是它也服务到，它也满足到了部分价格先决的消费者。这就是我们做这一次单元最重要的核心观念。好，这是我们这一次最新比较特别的盟主挑战赛。那我们必须要做个结尾，为什么？因为现在雨越来越大了。我们的摄影器材，包括我们两个都在淋雨，要坏了哦。好了，我们是图片上，今天我们的盟主挑战赛给大家看这两台车型，希望大家有更多在购车前不错的参考价值。帮我们拍摄的是班森，3台器材有2台是他的淋雨，有一台是我的啦，伟彤。
在那里，我的东西都没有在理。我们下次见，第二再分享，拜拜。我的相机，我的相机，我的相机。你正在为买哪一台车烦恼吗？买车前一定会比较对吗？所以我们做了其他频道跟其他人比较少见的盟主挑战赛系列。我们把同级距里面常见或者是新推出的2至4台车做一个完完整整的比较跟分析，甚至整理的表格给你们，一定是你们买车前不可错过的影片，必收藏哦。Game 上有车赏，除了 YouTube 频道以外呢，我们也有官网、脸书粉丝团、IG 以及每个月更新的 Podcast， 各大平台追踪我们，记得哦，订阅、按赞、分享一定要。